华视在地新闻继续来看真有名的作词家曾罗，讲是邓丽君的文书，曾经来做《甜蜜蜜》《小城故事》这经典的歌曲。台北市立国乐团特别来举办邓丽君甲曾罗的空中交会音乐会，邀请到新世代的歌手来唱这经典的歌，要让这美丽的歌曲永远流传。 邓丽君的经典歌曲，唱歌的人永远无人难忘。邓丽君袂少经典歌曲，拢是出自作词家曾罗之手。有人讲无曾罗就无邓丽君，这对忘年之音其实敢若见过一摆面。 那个时候，邓丽君是一个小小年纪的参加歌唱比赛的人，而庄奴是个评审老师。邓丽君跟庄奴之间有书信的来往，36封邓丽君写给庄奴的信，就变成这场音乐会的核心。 邓丽君过身已经25年啊，曾罗嘛离开人世4周年啊。为了要让歌迷感受这两个人之间的特殊情谊，台北市市立国乐团找林俊逸、武术爱等等的歌手，用歌声向一代大明星家作词家致敬。